什么东西啊？从几点开始啊？行，我知道了。我现在送来得及吧？好。号有，单子没有。没有特别美轮美奂。哪边一流都是。给个针去嘛，这个一块儿的。我说那个油。越擦越黏和。它不需要。哇，好漂亮！我时间刚好了吧？这你手机拍出来特别漂亮。竟然发现一个美女从我镜头面前走过去。半个小时。你看没？显示看更好看。哇，人跳舞。我这儿来了个谁？我跟你说，一会儿这肯定真是。对，就这是一个圆的，那是一个长的。这边就像跳舞一样，就是一个音符。哇，
这是要谢幕了吗？